据说北京今儿有13级大风，欢迎收看93年妙龄少女借给孩子吃喝玩乐，提前带娃练习的一天。今儿我们俩要去趟奥莱，再去广阳城儿童乐园。好家伙，早上一睁眼吓我一跳，再瞧点7点，大姐已经开始玩手机了。这两天北京不是风大吗？但是吧，天儿还挺好。答应孩子2月的春游，今儿一定给他实现了。出门之前先上一个我给他买的防晒霜。这小孩可能有点艺术气息，早先先打香钻，完事儿开始擦鱼缸，又给自个儿画了一个美美的妆。这是他长这么大，我第一回自个儿带他。我提前做了功课，我瞧人家都有水果，琢磨着吃完饭下午能吃个水果。其实我出门口的时候，瞧见风不大，门口挖掘机正在练习呢，就那旁边的树叶也没咋瞧动会儿。这姑娘遗传了大部分人的传统美德，上车睡觉，下车拍照。但是您甭说，这天儿虽然风大，但是花真好看。我们俩第一站来到奥莱，就是特别纳闷，为什么就这滑梯能玩1个多小时？他是想玩刺激的，我们俩把车放到奥莱。溜溜达达要去广阳城的那个滨水乐园，去年这个时候来的时候，我看他门票100多，今年我一瞧团购30多，但由于风大，人家关门了。我们俩溜溜达达又奔奥莱来了，依旧雷打不动的，就这滑梯又玩了1个多小时。我一瞧12点了，吃饭去吧。这孩子就真是不去呀，非得拉我上这中间大广场跟他画画。就你们不知道，就这个风啊，呼呼都吹脸蛋子，那边一边刮风，这边一边玩水。在小孩的世界里，他有一根笔，还有一个画本。如果你再有点水，那就更开心了。我瞧12点半了，大姐一点吃饭的意思都没有。得亏我带了一全麦面包啊！我说1点了，劝半天吃饭去吧。别瞧他5岁半，现在都可有主见了。在2楼，他自个儿找了一潮州菜，人家免费送儿童套餐。他跟我说一定要尝尝这个鹅肉，他说他没吃过。就这么着，大姐一人吃了1盘肉，原本还想泡个茶让我拎走了。要说小孩的世界吧，你永远都不懂。吃饱喝足，开始打滚了。我一瞧这不行啊，赶紧带他去个别的地儿。但是您说现在这小孩情商得有多高？路过冰激凌店，他不说吃，他说看看。但是最终还是把我拉到了冰激凌店，我俩买了个甜筒，吃完了就倍儿高兴，一表情就能让他乐半天。完事儿我让他陪我去吃饭，依旧是地下1层，点了一个拌粉儿，个人觉得味道一般，卤是温的，面条是热的。吃完了天还早，我们要去下一个目的地叫龙湖天街去找帅老爷。但是刚到这儿有一个白漆漆的羊驼。玩完之后我们去3楼买了很多咕卡，又看了书。我这一天比上班都累，从早上9点出来，5点还在陪他一块转悠。当妈可真不容易，我快累废了。等他妈接他来吧，嘿嘿，又是愉快的天。走啊，喝点儿。